独家有片神新闻，嘻小瓜路边碎念，正妹斯亚捧人场。神新闻前一阵子则目击嘻小瓜跟一群朋友在信义区说说笑笑，乐观的性格表露无遗，但是他一直讲一直讲讲不停，听得我们狗仔哥的耳根子仿佛有一群苍蝇飞来飞去，简直让人想起大话西游里的某个人物啊。而嘻小瓜因大方出柜鼓舞社会中男男女女，而且之前还在脸书和 Instagram 上公开试穿婚纱的照片，暧昧表示准备进入下一个阶段，让不少粉丝留言替他感到高兴。看完整内容延伸阅读，独家有片神新闻，少林功夫好，吴宗宪头戴保鲜膜路边站，独家有片神新闻，王大陆演小马哥，周润发拍枪了，独家有片神新闻，吴康仁爱上邵雨薇，谢欣颖变身虎鼻师，独家有片神新闻，徐伟宁寒冬 IT 骚货居然没有买大志，独家有片神新闻，杨秀慧陪衬江永琪试出 M 字腿全新功能，独家有片神新闻，街角遇到大明星张柏芝秘密来台，为了他